草花 Q， 这是哪个呢？欢迎来到梅花 Q 的幸运花园。梅花造型形似三叶草，代表着运气和先知。在这里，要挑战的任务与运气相关。接下来为大家介绍梅花关卡的规则。各位玩家要分成两组，每一轮分别派出两人攻防交替对战。防守队将四种颜色的垫子自由放置在防守区，攻击队随机说出颜色，防守队需要根据指令来触碰垫子。攻击队的成员往防守区扔五颗球，一局结束之后，两方阵营互换，最终累计得分更多的队伍获胜。获胜队每位玩家钻石翻倍，这也是你们最后一次能赢得钻石的机会。最后一次啊！哇，完美的还把 baby 和白鹿分开了。哇，来吧！现在要麻烦大家换上我们特制的服装。好的，没问题。好。你们想先进攻还是先防守？你们无所谓吧？啊，那你们先防守呗，我们先进攻试一轮。不行。为什么？凭什么？你们人多，应该是你们先。那好吧，那黄队先进攻，我们蓝队防守，这样行吧？我们人多，好吧？来吧。好，你们先来，你们俩先来。哦，他们俩是吧？好，那我们俩来。其他的成员也可以在休息区观战，在那里为大家准备了全新的安慕希蓝莓口味酸奶，它里面的蓝莓是长白山产地直采。同时还减少了50%的蔗糖，安慕希长白山蓝莓好喝又健康，唤醒美味，奔向美好，让我们一起安慕希。喝的安慕希长白山蓝莓，我们队友都吃上去了。你们有没有人管管他们？毫无章法，在我的庭院里面这么……快点，快点放垫子吧。现在请防守队将红色、黑色、灰色以及白色的安慕希垫子自由放置在防守区。你随便摆是吗？嗯，很简单，很简单。那这不是就是运气吗？这也不，那就四个颜色一方块不就完了吗？对啊，就很简单啊，穿插开，每一个四方里是四个颜色，明白吗？哦，对，哎，都这么摆，你不一定在哪个地方，只是选一个位置而已。来吧，请攻击队报你们的颜色。先安慕希，请两位站在任意一块白色安慕希垫子上。灰色，灰色，灰色。两位的右手分别去往两块灰色的垫子。黑色。两位的左脚去黑色。左脚，晨晨，这个左脚，你是膝盖。别说话，别说话。啊，说来他也不知道，暴露位置。红色。两位的左手去红色，请黄队开始进攻。那我来了，我来了。啊！啊！我砸到我了，砸到我了，轻点。啊！我砸到别人了。第一颗球未砸中。哇哟！砸中！他们应该已经知道位置了。哇！未中！啊啊！要砸到身体上才算。凭感觉，凭感觉。未中！啊啊！哦，再远一点，再远一点。一啾啾啊！遗憾，未中，这都没中，差一点点，其实非常近，对，一直在那附近，一直在打晨晨，就差一点点。说实话呀，这是恐怖片，太吓人了。
好，现在攻防转换。好，现在请黄队的两位来摆放你们的垫子。黑的白，其实他们这样摆是最好的，我们要不要换了呢？其实我也觉得不要换了，这有什么好换的？这就是概率，对，换了也没有用，没有用。好，黄队调整完毕，蓝队开始报颜色。哎，你们不摆吗？你们不摆啊？我白鹿作弊。哦，这是战术啊，对不起对不起。好，摆吧。那现在请蓝队报颜色，先是来一个红色，红的吧，红的。我觉得他肯定不会把红色拼在一起，还是红色。请两位的一只脚站在红色上，不同的红色。中了中了。不是，你的起点已经定完了，不能变了。对对对。你把脚上去。好，继续。黑色，请你们的一只手放在黑色上。黑色，另一只手放在两块不同的黑色垫子上。啊，我腿抽了，我天啊！你，是有两条八爪鱼在你们面前。好，请蓝队进行攻击。你来吧，第一个你来。中了，这个中了啊。两腿之间没中。我觉得差不多，差不多。我觉得可以稍微再近一点。打中。再来一个，有感觉。打中耶、第一局蓝队积四分，黄队积一分。接下来请两队派出第二组出战的队员。怎么摆？咱们俩就那种随缘摆。随缘摆，闭着眼睛。行，你们先铺是不是？好，不能看的啊，这个不看不看。我们摆的这个很有战术。书生，你是当我瞎吗？啊，书生。好，来吧。好，现在请黄队报颜色。我们让他先站在红色。红色，是不是这样方便点？来个翻译，尊敬的，右脚黑色。行，可以。凯哥，右脚。啊。左手放在红色板上。你看。哎，完了。右手去白色，
两位的右手去往两块不同的白色 MC 垫子上，应该是铺开了。我只能说呀，这一把随缘吧，得喝不少啊。太好砸了，请黄队开始进攻。哇，未砸中。哇，未砸中。哇，小小队你们都发出了哇，就砸刚那个地方就好了。啊，砸中。好了。打中。我为什么受伤的总是他？右边也可以攻击一下，别老往这边。你还要说位置？我这。没事吧？打中。你们俩呀，泽远以后不过了呀，泽远。泽远，没事没事，我对不起你。黄队得四分，对不起。我没事。接下来，请两队互换位置。为自己的随性买单了。随性我买单，凯哥，你放心。一会儿谁砸了你，你得好好的，这得还回来。对，那把白的是不是？大哥，那个泽远是抢了你哪部戏呀？这么恨，炊事班的故事。现在请蓝队来报颜色。灰色。还是灰，右脚。哇！左手白色，两位的左手去往两块不同的白色 MC 垫子上。三哥，你反过来。得嘞，又送走一名。右手白色，两位的右手去往两块不同的白色 MC 垫子上。哎呀，请蓝队进行攻击。那个瞄准好了啊，你唯一能报仇的机会就是这一次了。你唯一能报仇的机会就是这一次了。你唯一能报仇的机会就是这一次了。砸中。啊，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未砸中。啊，别浪费别浪费别浪费，要调整要调整。未砸中。怎么别人砸我们那么容易啊，就是远了。最后一颗了。别浪费别浪费别浪费，要调整要调整。未砸中。怎么别人砸我们那么容易啊，就是远了。草率了草率了。未砸中。啊，还没砸。真的假的？你这都没打中。这都没打到。看着都没打到。看着都砸不中。这怎么可能呢？运气运气运气，分分都在附近。那你那个没砸中也挺难。正中点。
因为前两轮两队打平，所以接下来我们一局定胜负，你们两队自己决定谁当攻队谁当守队，但是攻队要砸中对方三颗球才算胜出。哎，我们砸好不好？沙哥挺会布局的。是吗？又把我推出去了。我觉得你聪明。深深的意思，刚才那两下没砸着你，心里不舒服。大大，你陪他玩一局，你陪他玩一局，想不想赢？不是，你陪他玩一局。不是不是，我可以随便被砸，但是我沙哥要赢。我不赢。我们投票。沙哥要投你了。好吧。现在请蓝队来报颜色。白的。两位站在白色 MCD 垫上。还是白的。右脚吧，右脚站在白色 MC 垫子上，左手红色。右手再来一块红色。这是拍一个广告，拍杂志的感觉，掷铁饼者。请蓝队进行攻击。哇！哎 ，nice！ 哇！砸中，这就中了，那都给你得了。跟着感觉走，走，让他带着我，走你。很好，跟着感觉走，再来，全中。厉害，这是我砸的。运气运气运气，纷纷都在附近。小哥远，我给你报仇了。沙哥，沙哥一会儿要喝一点下火的东西。还沾着一会儿。恭喜蓝队获胜，同时蓝队的每位玩家钻石数量都会翻倍。